两是虾米？两壳两人加两千，两壳定定占个圆，包着两人加两千，两人圆圆那柑仔糖，两千水水半透明，煎炒炊煮在你用，嘛会使得浸做皮蛋甲卤卵，两壳定定占个圆，包着两千甲两人，两人圆圆那柑仔糖，两千水水半透明，煎炒炊煮在你用，嘛会使得浸做皮蛋甲卤卵。